们现在来看一下怎么用 OneNote 来建立我们的所谓的课程哦。那我们刚刚有提过，就是如果您在发现这边都是看别人的嘛，那么要建自己的课程，你先从这边点一下。建课程有两种方法，一个呢就是我建立一个全新的，另外就是说用所谓的汇入的方式。不过汇入的部分是属于付费的功能，也就是说，比如说我觉得这个课程或者别人分享出来的课程我觉得不错，那我可以把这个汇出成一个档案，好，OneNote自己的档案之后，然后你就拿到这个档案，就用汇入的方式，这样是最快的，等于说我完全复制啊，好，完全复制。那没关系，我们先建一个自己的，好，就全新的方式来建一个。好，他就问你说，请问你的课程名称对不对？好，比如说我们这个你就把它按建立。那么预设建立的时候，它是一个什么？就是没有我们讲的，就是不公开的，好，不公开的。所以你要设要为设为公开或不公开，请你从右手边这边有一个设定。等一下，还没，因为我还没有发布了哈。好，等一下再设。那第二个呢？我们先来看一下，你有一个课程名称之后，还要一个主题。什么叫主题？就是这个。我们刚刚是不是有在这边？你看我把它加进去的时候，有没有发现我有一个这个知识就是我们的课程，好，就是课程。你看里面，比如说我是免费软体，可是我里面是不是有分很多类？那刚刚你所看到的这个主题就是分类的名称，一定要盖尾。好，比如说你看我这个，好，比如说关于 OneNote 的，好，我就建一个 ，OK， 这样就有一个类别。然后呢，我可能就是。第二个就是好像我们那个我的最爱是不是也可以分类资料夹的概念了哈。那你要怎么排序呢？你就可以自己决定，有没有像这样自己决定哈，自己决定说要放哪里。那么如果最单纯的方式，万一你现在是用所谓的那个叫做访客的方式，因为你不能装这个扩充工具，对不对？好，你又不能装扩充，那这个时候呢，你可以从新增单元一个一个来增加也可以。有没有我增加哪一种类型的单元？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种教材，好，你可以是影片题，可以是一般的网页，也可以是问答或投票、图标，有没有都有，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可以从这边加进去。假设比如说你想要这个，你只要把网址复制起来，就是没有扩充工具的时候，你就是要多做这件事情。来，我是属于网页的内容，把它贴进去，贴在下面这里，有没有它会自动判断，标题会自动把你抓过来。好，除非说你觉得啊，就不要写素文老师就好了，内容后啊，哇，这样也可以。那下面会有预览，有没有？下面有预览，然后他就会说，你如果是系统自动判断的，你应该要看至少要看几分钟才算这个教材看完。好，那我就按储存，有没有进来了？就一个教材了。那么如果您去 YouTube， 比如说，我到 YouTube。我先讲，就是用比较标准的方式的哈。好，你找到一个你觉得，好，假设这一段你觉得 OK， 我想要加进来，你可以有两种方法，一个用上面这里也可以，另外一个呢，这里是有个分享，这里也会有一个网址，都可以，你把它复制一下，一样的，我就告诉他我在这边，我要新增的是影片题，你把网址告诉他就好。请问这样有没有聪明一点？还有没有自动帮你把这个加进来？而且还不止这里聪明，你看下面有没有一个单元说明？好，这个没有单元说明，因为有的那个叫什么？我们的那个影片是不是有说明？我想一下哈，不知道哪里有啊？这个可能会有啊，有，这里有没有说明？下面这里是不是有说明？你看哦，好，我把这个网址复制起来。这个就先储存哈，来，我再新增一个影片题，好，一样网址给他，请问说明有没有进来？还要不要自己打？不要那么麻烦。所以影片有个这样的好处，好，那第二个，影片里还有一个需要的是什么？你要给他看的不一定是从头开始看啊，
有些时候虽然是这个影片，可是我要给你看的是从第一分钟的时候开始看。那当然你说我说明的时候请同学进来从第一分钟开始看，但是有人就是不会看就是自动忽略那个说明，对不对？所以怎么办？你来这里，你来告诉他，麻烦你从第一分钟有没有从这里开始看，进来的时候他就自动跳到那里，你都不会看错，都没招奸，还能了解吗？好，这样有没有清楚了？所以这个是 OneNote 里面它跟别的所谓的数位学习平台一个很大的不同的特色的地方，好，不同特色的地方。那这个呢是比较标准的方法，就是你直接从这边新增，当然有需要的话可以从这边再去怎么样修改它，好，再去修改它，或者是怎么样从这边去选择，假设你这整个单元不要，你就从这边整个单元删除掉，或者是你要重新编改一下，哎，不是 OneNote 哦，可能是别的主题，这样有没有了解？好，那好了之后呢，有没有发布？现在是没什么差别了哈，这样就可以加进来了，这样就一个课程了，这样有没有清楚了？你看我这边是不是多一个课程？有没有看到我预设是不是锁头锁住的？所以这个是私人的，也就是呢，你透过所谓的发现，不会发现，这样，有锁头打开的，就是会被别人发现的那一种。哎，了解哈？那万一你要？你需要设，因为我已经发布过了，就已经确定新增完了。有没有发现我们右手边跟刚刚新增的时候是不一样的？因为这里是非公开的，所以如果你需要用公开的，你就把这里按一下，是不是又变公开的？就是你可以随时开关这样子，好，随时开关哈。那这个呢是我们比较标准方式增加的。那么如果你有装了这个扩充工具，拍一次我会给讲更加简单，因为呢。看到网页对不对？来，你看我增加一个给你看。各位第一次用的时候，可能他会要求你先输入你的账号密码哦，好，就登录一下就对了。好，你来看我这里，点这边有没有看到我们刚刚增加的？有没有看到那两个？知道为什么要增加那个主题的哈？一定要有，至少要有一个啦。好，至少要一个。好，那我要这个我就勾起来，勾起来，补充教材你就直接写在里面，这就是单元说明。好，因为这个是网页嘛，所以我就，比如说这个是好这样子好了，储存。好，你可以回到刚刚这个页面里面，我们这不是这个，这边，我稍微重新整理一下，我重新进来一下哈，有没有进来了？自动就进来了，比较快吧。那么如果是影片题呢？假设我看这个，欢迎您再度回到我家。好，看到喜欢的。右上角增加，我就放到第二个，这里我一样勾起来，有没有发现？有没有自动加进来了？储存，回来看一下，这样知道什么叫边看资料就在边做功课了吧？我在看网页之后，是不是在把我可能上课会用到资料就整理起来了？对不对？这样不是快很多吗？而且如果你是找这一种的，什么叫找这一种的？你看我的那个 YouTube， 我们刚刚是单一个影片的，可是如果你是属于这一种，请问这里面有几个影片？八个，你要加几次？啊，当然加一次比较快啊。当然啦，如果你用标准的方式哈，用标准方式其实也可以。新增的时候，在这里有没有 YouTube 播放清单？点这个地方哦，这个有没有？这个，你看我把播放清单的网址给他就好了，有没有自动抓到？所以如果你比较喜欢慢慢练习的，你就加八次就好，知道方法的就加一次，这样是不是快很多？你看储存起来，他就看看有没有 OK， 有没有次就进来了，都帮你抓好了。那当然，如果你从这边，今天如果我是直接从这里，我尽量不要抓太多了哈，这里。好，我找到这边一样的，从这里新增，有没有自动抓到？意思一样，就是你在播放清单的时候，如果我们直接用这个工具，你就不用再回到 OneNote 里面了，因为你已经输入过账号密码了嘛，我就直接加进来了。因为有些时候我们这样挑比较快，那当然，如果某些你不需要，你就把它勾掉，你就保留你要的就好了，对不对？就很单纯哈，所以我在这边，通常我这两个会勾起来了。好，勾起来哈，那我就把它放到上面这个好了，好，储存，好了，这样子，
整理教材，不小心随便就整理一堆了，你有没有发现？还是你比较喜欢加入我的最爱，然后再来，我的最爱，我记得我曾经看过哪个，有没有？哪个美女在哪里？这样有点比较慢一点点，帅哥也会跑掉嘛，了解齁？好，给你试看看哦。记得一件事情，一定要除了建立课程的时候，除了要什么名称以外，还要什么主题一定要增加哦。好，一定要增加，好不好？来，还给你咯，给你试看看。